环境正义，干净空气，干净空气，还我干净空气和蓝天，还我干净空气和蓝天。219反空污找蓝天，219反空污找蓝天，全家来同行，全家来同行。就以前这里曾经有蓝蓝的天空，有干净的空气，很多人都好喜欢这里。可是不知不觉中，这里却出现了越来越多的烟囱，越来越多的烟囱。这些烟囱日日夜夜不停地排放出大量的污染物跟雾霾，然后就变成了一个雾霾大魔王。我就是你们人类制造的雾霾大魔王，我今天要用我的霾害来毒害你们，我要让你们不敢出门，不能好好的呼吸，让你们生病死翘翘。肺就是我的武器，看着吧 ，PM2.5， 我要用它钻进你的肺，钻进你们的血液里面，让你们慢慢的、慢慢的死去。扫除雾霾，打击大魔王的行列。